孩子肺炎症状好转了，甚至消失了，还要不要复查 CT？ 其实不管是支原体肺炎还是病毒或者细菌导致的肺炎，经过规范治疗后，症状已经好转甚至消失了，通常可以不用复查 CT。尤其是支气管肺炎或者肺炎的范围并不大，没有必要隔几天就复查 CT。因为虽然症状好转了，但肺 CT 可能并没有太大的变化。不是说孩子不发烧了 ，CT 的片影就会消失，没有那么快。影像学的改变往往都要滞后。既然症状已经明显好转了，那就说明目前的治疗是正确有效的，继续按照之前的方案治疗就好了。这个时候拍不拍 CT 没有太大意义。很多孩子出院时复查 CT 还显示双肺炎症呢，那也出院了。因为我们评估治疗的效果，更主要的还是看孩子的症状。那什么情况需要复查 CT 呢？如果孩子肺炎很重，而且经过治疗症状没有好转，甚至严重了，这种情况可能需要复查 CT， 进一步的判断病情，及时调整治疗方案。而对于肺炎症状明显好转，甚至都消失的孩子来说，可以不用复查 CT。我是马大夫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你想知道的。